张军呐、秦国可否一统天下？可与不可不重要，想与不想才是关键。二十多年前，秦孝公与商鞅畅谈了三天三夜，从那个时候起啊，两人就共同挑起了秦国兴亡的重担，荣辱与共，备尝艰辛。生死存亡，不堪回首啊！有好多次，我都真觉得支撑不过去了。商鞅从来傲视天下，唯独对秦公是真正的折服。二十年来，他始终有一个鲜明的感觉，没有秦公这坚实的万仞高山，就没有他商鞅那凌月绝顶的苍松翠柏。孟夫子有句话，富贵不能淫，贫贱不能移，威武不能屈。秦公简直就是这一完美形象的真实写照。即使收复河西，洗刷了先祖屈辱，痛血了百年国耻，秦公的强国之志啊，也未曾改变。但往前看呢，秦国若想一统天下，却意味着大奸大险。君上，天下纷扰搁置五百年，一统大业自是千难万险，而且绝非一代所能完成。以史为鉴，商灭夏历时两代，周灭商历时三代，近百年仅仅秦国由弱变强就用了二十多年。所以若要东出与六国争天下，直至扫灭六国，一统天下于秦，仰不能测算何年何月才能称此为业。可是有一点可以测算，以天下时势，秦统一天下当比周灭商更难。商鞅这段吞吐八荒的志向，至少需要几代人进行反复较量才可能实现，而最为根本的是两条：坚守法治，待有明君。难哪，何其难！天下伟业无不艰难，坚守法治虽难，毕竟有法；待有明君，可是比登天还难哪。这是笼罩在秦孝公心头的巨大疑云。不管是夏商周三代，还是群雄纷争的列国，待有明君似乎都是一个妄想。但商鞅却要开创历史的先河，他告诉秦孝公，若将坚守法治作为长期国策，则待有明君不难，因为世事有法可依，国家就会自行运转。除非有大奸大恶的权臣加上昏聩无度的君王同时出现，否则啊，秦国不会崩溃。而这期间若有一代雄主崛起，加之秦国强大国力支撑，其完成统一大业便指日可待。电光火石之间，秦孝公仿佛又感受到了二十多年前与商鞅畅谈三天三夜之后的震撼，同样的拨开云雾，同样的醍醐灌顶。商君远谋，定秦国百年大计，扫渠梁毕生一月，当受我一拜。商鞅连忙还礼，他很清楚此生不遇秦公，自己何能伸展治国才学呢？孝公同样感慨，秦不遇商君，又何能成此大业呢？二十年的血泪交融，二十年的荣辱与共，早已让这对明君强臣高度融合成了一个人。这种罕见的机缘啊，实在是百年难遇。而秦孝公与商鞅之所以能够成就彼此，或许冥冥之中只能归结于两个字：天意啊，天意。商君，二十年以后你我再走一程。秦孝公想借这杯酒与商鞅继续携手往大秦东出的路上走，但商鞅却陡然告诉他，自己或许不能再久留。秦国新法根基已成，臣该离开了。商鞅艰难的开口，秦孝公陡然的失落。巨大的庆典之后啊，商鞅就萌生了退意。变法、迁都、收复河西，这三件大事的任何一件都足以使一个臣子成为秦国大功臣。他竟然在二十年中同时完成了三件大事，亲手将一个贫弱愚昧的西部诸侯国变成了一个富裕强大的一流国家，封君领地，权兼将相，达到了人臣功业的极致。人生如此，夫复何求。商鞅还相信自己一旦提出隐退，秦公虽然会不舍，但断然不会强留和为难。而秦孝公似乎也感知到了商鞅选择隐退的难言之隐。景简，你说商君还有没有尚未了断的大事？景监在一脸为难后啊，还是决定告诉秦孝公那个沉寂多年的秘密。商君早年在安邑与前魏国丞相白圭之女白雪交好，两人正要成婚时，商君迫于变法需要，就迎娶了秦国公主嬴玉。这位白雪姑娘在商君大婚之前悄然离开岳阳，后来啊生下一子，至今仍在萧山独居。那商君知道白姑娘生子独居吗？知道。什么时候知道的？大约一开始就知道。也就是说已经知道有十来年了。秦孝公陷入了深深的自责，他深切感受到了商鞅为了秦国被迫与妻儿疏离的愧疚。十多年来，商鞅虽然良心饱受折磨，但却从未跟自己说起。秦孝公同样感到愧疚，他立即下令景监给在领地的商鞅传达了准许归隐的军书。商君，君上一再叮嘱，商君还是商君，不管隐退不隐退。世事皆有法度，待我从萧山归来便赐爵去封。
北雁南飞，商鞅只身一人带着护卫荆南飞马奔向崤山，商鞅的内心从未如此透亮轻快。哈哈，到家了！我知道，过了前面。到访更让他觉得不安，鄙人相貌丑陋，不敢示人，请主人回避。这相貌父母天赐，何须自愧，先生若是不介意，取下面具痛饮也无妨。白雪毕竟是名门之后，心胸开阔，但当这位陌生的来客扯下面具时，白雪还是不由得心惊肉跳。那脸上被烙印而永久无法抹除的刻字，那浑身上下到处散发的阴冷气质，都在说明此人来者不善。特别是他看子岭的眼神，就像盯着一位故人，一位让他不愉快的故人。子岭望着他脸上的疤痕，以为是狩猎的时候被虎狼所伤，但他却告诉子岭，是比虎狼更凶猛的野兽所伤。那你报仇了吗？但我的报仇之心却没有死。一瞬间，小子岭、梅姑和白雪对这个鬼魅一般的男人和他莫名其妙的话感到不寒而栗。不过这种不安也随着另一个阔别已久的男人的归来而消散。你是谁？为什么到我家来报我娘？你是谁？子岭，你是谁啊？崤山峡谷里，商鞅与阔别13年的白雪重逢，也第一次见到了自己的儿子。叫我父亲。不叫。子岭。臭小子。哎哎，来，你干嘛？放开我。你叫我父亲。不叫吗？叫我父亲。娘，娘他们是不是坏人？商鞅沉浸在这难得的天伦之乐中，自从功成名就后啊，他悠然想到了一个古老的问题，大功之后如何走完后半生。历来的功业名臣都会面临同一个困惑，是继续走完权臣功业的道路，还是急流勇退自保全身。商鞅选择了功成身退。我也该隐退了，我是个拓荒者，刀耕火种时我勇气百倍，谷仓堆满时我却松懈乏力。隐退江湖而逍遥终生，田忌不听孙膑劝告而受到陷害，被迫逃离齐国。孙膑呢，却隐退山林撰写兵书，明智地避免了最危险的功臣末路。商鞅保持了清醒和理智，但这意味着他能全身而退吗？几个蒙面刺客突然的出现，给商鞅美好的愿望蒙上了一层阴影。商鞅苛政害民，今日你死期到了。蒙面人阵势很大，口气不小，但关键时刻呀，却被白雪击退。凭着刺客的声音，商鞅敏锐地发现来者很像当年被他流放的太子父公孙谷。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咸阳那边，景监派特使送来了书信。君上病倒，主不告君，反复思忖，私信告知，是否还都，君自决断。一封书信让商鞅原本明朗愉快的心情变得莫名的惆怅。秦公如果只是偶感风寒，就不会特意嘱咐不让商鞅知道，景监更不会反复思忖以这样的方式来知会他。秦公不要你知道，显然不想把你拖回去，他是真心实意的想让你洒脱归隐。又一个十字路口，商鞅还是放不下秦公，放不下秦国，选择隐退，恰恰是因为他对秦公、对秦国的未来完全放心。秦公比他长一岁，同样是正当盛年，只要再撑持20年或者是10年，秦国将对山东六国占压倒性优势。但秦公突如其来的大病让他意识到了一个巨大的隐患。这个咱们下期再聊，关注我看最精彩的大秦帝国解说。